面对全球化的时代，外籍人士想要体验东方文化的精髓禅修，不一定要跋山涉水，在平易近人喧嚣的都会区中就能进行一趟心灵之旅，体验另外一种截然不同的台北新印象。禅修和瑜伽、太极、气功、静坐、吐纳一样，都是东方历史悠远的文化，同时也是许多外籍人士来台湾时希望能够有缘接触的活动之一。法鼓山国际禅坐会在台湾已经有超过13年的历史了，主要是针对国际人士以英语进行的禅坐公修会，接引了包含来自德国、加拿大、瑞士、美国、巴西、越南以及冰岛等各国的禅众学习禅修。国际禅坐会每周六在位于台北的法鼓德贵学院举办禅坐共修，以半天或全天的时间带领禅众练习八式动禅、禅坐、精行，最后再以轻松活泼的讨论会形式，从圣严法师英文著作中探讨禅修的概念与精神，同时鼓励禅众分享所遇到的身心体验与生命经验。这群前来共同学习禅修的外国人士多半已在台湾定居工作、念书、学习中文或短期居留，他们除了想感受倾慕已久的东方文化，更期盼在面临环境骤变、身心充满压力的时代，能以具体的禅修方法平衡身心。面对东西方文化不同以及各国禅众所展现的人格特质与风格，昌展法师说，虽然身份、种族、文化背景以及信仰的不同，但是人所面临的问题都是一样的。我们可以通过一些一开始进行的沟通，你就观察他的反应，其实通过他的反应多少会反映出他的个性、他的那个态度，然后之后我们再去调整那个做法。其实在整个禅修的过程，不一定是说你是东方人或者是西方人，我就用特别的方法去处理。其实我们每个人在不同的时间都身心都有不同的变化，那就有不同的需求。就是例如到一个长期或者是长时间的修行，你就要时时刻刻去尽量去观察、去了解禅众的状况，然后去做调整。这个就是一直跟禅众就是在一起。法鼓山的禅修的特色有三个比较主要的特色，第一个是法鼓山的禅修它可深可浅，那第二个特色是法鼓山的禅修呢它具有很大的包容性，那第三个呢，法鼓山的禅修呢有很大的弹性，也就是适应性。目前就读政大宗教研究所来自德国的黄颖思对东方佛教文化与历史拥有浓厚兴趣，他加入国际禅坐会已经有4到5年的时间了，也曾参与法鼓山第九届生命自觉营，体验在寺院修行的自在与快乐，开启不一样的生命视野。黄颖思表示，自己平日也保持在家打坐习惯，尤其面临生活课业压力大的时候，可以让身心放松一点。不是就压力很大的时候，这个很有用。肚子让我比较，就平时生活会比较轻松，会比较放松，比较简单放松，所以压力比较少。谈到在法鼓山禅修的优点，他也向大众分享。对，就是因为这是人间佛教，是不是？法鼓山的佛教是人间佛教，然后对那个人间佛教有兴趣，他这么有发展，然后现在看起来怎么样之类的，所以我觉得他是比较可以一般生活应用的一种佛教，然后也是比较适合不是华人的人，就是西方国家还是别的国家，他比较适合也去别的国家。就都很适。对。身形瘦高，金发碧眼，来自加拿大的 Anna
目前来台学习中文两年，已经第三次参与禅坐共修的他，非常喜欢这样静谧安定的氛围。Hello, my name is Anna. I'm from Canada, and I'm in Taipei studying Chinese. And I come here every week to meditate. I think a few different things. I think I feel more relaxed. I also feel more concentrated. But I also, maybe most importantly, have a better ability to monitor how I'm feeling, both in my mind and in my body, and to recognize. 参与禅修后 ，Anna 分享她身心最大的转变就是比较容易放松，做事专注， or, 同时也不再随着紧张生活而忙昏头。Yeah, that's happened.就是感觉身心是比较安定的，对，不会觉得情绪的起伏很大。以前比较容易情绪起伏比较大，对。那现在我自己个人觉得，情绪这样子的比较稳定的状况，对我来讲，我觉得是比较好的。来这里的除了定居台湾的人以外，哈，定居台湾在台湾工作的人以外，有一些是学生啊，或是短期居留的。他们来啊，看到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公休，他就来参加。参加以后，可是他不能待，他必须一两个礼拜一两个月就要回去了。所以我们也是希望说，透过他们这些国外的参加者哈，能够种下这个种子，希望他们也能够回国以后，也能够把这个禅修的种子也能够带回他们国家去。来参加的人其实并没有任何的设限，因为。唯一的条件就是我们希望能够以英文沟通无碍，所以不论他是学生，不论他的年纪，那也不论他的各种各样的背景，其实都没有关系。所以其实只要是有意愿来学习圣严师父教的禅法的人，然后你能够以英文来沟通的话，其实都是我们欢迎的对象。国际禅坐会表示，没有禅修基础的民众，禅坐会也会个别指导基本禅修的观念与态度，并期盼这些来自海内外的禅众们能在学习受用之后，把法鼓山禅修带回自己的国家，让心灵环保的种子能在异乡落地生根。